养我这个女儿。如有一日，他们终将为敌，站在丈夫与父亲之间，我又当何去何从？为何站在这里？一身的酒气，你还说自己不喝酒。我没喝酒，是有人大闹了庆功宴，洒在我身上的。谁这么不知轻重啊？别问了。今日庆功宴，你要是在就好了，就能听到我是怎么夸你的。怎么夸的？这场仗你才是最大的功臣，你不在我们庆的什么功？还功臣？人家以前是细皮嫩肉的女娇娥，现在呀，都变成灰头土脸的怒金刚了。真像。大闹庆功宴的是紫檀吧？不说我也知道，这次见到他，忽然间意识到过往的一切我早就放下了。青梅竹马，同欢笑，共舞鞋，就放下了？怎么听上去像是嫉妒了？我确实嫉妒了。谁让你出现这么晚的？你呀，就应该用一辈子来偿还。这么霸道啊？你不乐意啊？我不乐意。一辈子怎么够呢？我还要你的下辈子，下下辈子。你这次在徽州能待多久啊？很快我就得走。去哪儿？这一次我只是打掉了简宁王的前锋部队，虽然他元气大伤，可主力尚存。他还会卷土重来？会的。待我剿灭了叛军，再回京城和你相聚。他一定会与你一决高下的，你一定要小心啊。放心吧。